我们敬礼两名和尚，敬礼萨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图登达尔吉上师，我们敬礼坛城三宝，敬礼今天护摩罗主尊大准提佛师母丹增嘎措图登悉地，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及各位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大家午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愛してる。愛してる。社内。社内。オラアミコケケロムチョ。オラアミコケケロムチョ。すごい。すごい。一番。一番。気持ちいい。気持ちいい。準備。準備。やび。やび。プリンプリン。こんにちは。我们这个八大本尊当中，就是准提佛母啊，是其中的这个一尊。那个大准提佛母啊，一般的弟子还是不是很明白这个大准提佛母。其实这一尊他有三个金刚号，有最胜金刚，一个是清净金刚，一个是如意金刚，三个金刚号。那么他本身呢，有两个随从，都是龙王，也是南舵龙王，也是拔南舵龙王。大准提佛母是从大日如来那里出来的，他也是释迦牟尼佛本身的变化身，是释迦牟尼佛本身的变化身。他有十八首，那么中间所两首所结的就是总持印。这个总持印呢，可以象征所有印象当中诸尊的所有诸尊的总持。要比手印之前，一定要先比总持印。那总持印又是准提佛母的。所以这个准提佛母是非常伟大的一尊准提佛母，大日如来、释迦牟尼佛、八大菩萨为眷属。八大菩萨为眷属，也就是说，观世音菩萨、文殊菩萨、普贤菩萨、弥勒菩萨、地藏王菩萨、虚空场菩萨、金刚手菩萨、除盖章菩萨，这八大菩萨都是大准提佛母的眷属。
所以它来历很不简单的啊，大家这个不可以小看准提活母，而且他是本尊，也可以当护法，唯一本尊又是护法的，就是大准提活母。在我们所有的这个，好像是说八大本尊当中啊，他是唯一可以当本尊，也可以当护法的。你修他就等于是本尊，也是护法的。他的十八个手，有就是十八不共法，十八不共法，他有很多的法的，大准提佛母有很多的法。那传我这个的，就是普方上师，大准提佛母。然后呢，这个我们常常念的金刚手菩萨，这个做护身、做结界的嗡波利兰遮利，也是普方上师传的。那么这一尊呢，在这个啊密宗有几个号，一个是宗密啊，宗密呢，也就是金刚智，善无畏不空，在唐朝开元期间，到了中国传法的印度三位密教的祖师，是宗密的来源，所以是中土的密宗，就叫宗密。又是台密，也就是天台山，天台山传出来的密宗台密。另外一个东密，就是空海大师，库凯回到这个日本以后，他所传的密宗，就叫东密，都非常重视大准提佛母的，他是最主要的一个本尊，最主要的。这个准提佛母就是最主要的一个本尊啊，这个中密、台密跟东密最主要的一个本尊。所以我们讲这个大准提佛母啊，列为我们这个八大本尊之一，但是我觉得我们同门对他的认识不是非常的清楚。其实从这一尊，你如果相应了，那根本成佛是不成问题，成佛是不成问题，它很有 power 的，所以才叫做最胜金刚，最胜金刚。这是要跟大家讲啊，大准提佛母。那么今天呢，这有两位啊特殊的被超度的，一位呢，可能你们有听过，就是以前演电影很出名的这个王瑜啊，独背刀有没有？独臂刀王啊，王瑜啊，王瑜，这个王瑜，这个大准提佛母放光接引他。另外还有一位，不知道你们还记得不记得，林翠，
林翠、王瑜他们一起来，然后接受这个大准提佛母的接引，这个是很稀，比较稀有的，比较稀有的事情。Yeah。那现在呢，通知大家，下个礼拜天4月17号下午3点 PM， 这一尊大家都很喜欢的，是咕噜咕噜佛母，咕噜咕噜，咕噜咕噜。那么咕噜咕噜佛母呢？他的心咒是 Om Guru Guru Tri Soha。 那么在东密，这 Tri 两个字就用 Tri 两个字，那么在藏密就用 Set 两个字， Set 一个字， Om Guru Guru Set Soha，是属于这个藏密的 Om Guru Guru Tri Soha， 是属于东密的这个其实 Tri 就是 Set 是一样的东西。那么 Guru Guru 佛母是敬爱尊，我们有两个敬爱尊，一个是爱染明王，一个是咕噜咕噜，咕噜咕噜也是师尊本身非常尊崇的，每一次都要念到的，每一次都要念到他的。那么这一尊不只是说我们的敬爱如果小的方面，大家以为这个我不需要，我已经结婚了。这个求姻缘向咕噜咕噜这个佛母求，有的人以为说我已经结婚了就不需要咕噜咕噜，那错了。因为要得到众人的敬爱也是咕噜咕噜，你在职场里面上班也是需要咕噜咕噜的，你的上司很看重你，给你升职，给你加薪，都是咕噜咕噜。你在职场，这个人缘非常好，也是咕噜咕噜。你在学校，在职场，在任何一个场合，在团体人际之间交往都是咕噜咕噜，不然呢，你没有咕噜咕噜，你就会变成孤鸟单飞。所有人都把你忘掉，所有人都讨厌你，你连的上司都不喜欢你，你不管你在哪一个场合，咕噜咕噜是最重要的一尊。你要活在这世界上，人事人际关系是最重要的。你要处理好人事的关系跟人际之间的关系，全部都是由咕噜咕噜佛母可以增长你的人气，不然你就是变成孤鸟，你就会变成台湾话好久没讲，心不啊。
到最后你会左入自闭，走进自闭里面，你就变成自闭了。你人际关系你搞不好，人事你也搞不好，人缘也没有，那就变成这个自闭了。所以这个咕噜咕噜佛母非常的重要啊，非常的重要。不管你做任何事情，事龙工商，你没有咕噜咕噜跟你帮忙，你生意不会好的。你一个开店，你生意要好，你有咕噜咕噜，谁都会到你家来买。所以这尊咕噜咕噜非常重要，不只是啊这个婚姻的姻缘而已哦，不只是哦，所有一切的人事啊，将来到了佛国净土，你也是大家一起去，一起去佛国净土。你不能说我要去佛国净土，那你自己坐一条船。那别人大家一群人坐一条船，你就是坐一条小船，就一个人去。啊，你到了佛国净土，你如果没有咕噜咕噜，没有群众的关系，你到了佛国净土，啊，你也没有伴呐，人家大家都欢喜在一起，啊，你看那一条歌。当我们同在一起，对，没有说当我一个人在一起，哪有在一起，就是你一个人啊。你到了西方极乐世界，你还搞孤僻，那搞什么？西方极乐世界不会有孤僻的人。这样懂不懂？啊，这一尊很重要啊！你不足齐，你如果不足齐啊，你就变成孤僻。这个讲个笑话吧。这个校长呢，在这个朝会上宣布，请全校第一名上台颁奖。这名同学才慢慢走上台。这个校长哦，叫了这个人的名字，一共叫了五次。那么这个同学才慢慢走上台。这校长问他：“怎么了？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还是听不清楚？”这位同学讲：“不是这样的，我是怕其他的同学没有记住我的名字。”你看，这好名呢，好名呢。其实第一名有什么了不起？我们那时候啊，我读大学的时候，有四十几个同学。啊，现在同学少了，差不多快十个哦。剩下三十几个。你走掉的有差不多有十个吧。我还能够活着坐在这里已经很不错。我们大学同学里面呢，我们这个有两个科系在一起，我是读大地系，然后还有一个读这个大地系，一个是大地系，我是属大地系。
另外还有一个地形系，地形系，两个系是一般，一般同学，大家都是在一起的。那我们班上的第一名，就是姓朱，叫朱金水。啊，朱金水是谁呢？就是我经常在台雷，台湾雷藏寺讲的 ，My University Same Classman 朱金水，跟他的夫人陈泽霞女士，朱金水先生跟他的太太泽啊，这个跟他的太太两个人。朱金水 ，My University Same Classman， 朱金水先生跟陈泽霞女士。朱金水先生就是我们班上的第一名。他成绩非常的好。那大家也知道，师尊呢、啊，在初中的时候啊。留级两次，那是我最光荣的历史。留级两次的做师父，第一名的现在是归这个我这个留级生的，就是朱金水。所以呢。大家不要小看留级生哦，留级生啊，可以当教长，就是这个一个宗教的一个教长。留级生啊，可以当皇帝。留级生啊，也可以当总统。那个，我们以前那个小学毕业第一名的，很有名的，他父亲是那个高雄体仁医院的院长，他的儿子啊叫陈同仁，也是第一名，我们全校第一名的。其实第一名的下场都不是很好，真的第一名的下场都好像不是怎么样。反而留级生，你知道吗？你看吧，讲假话的，骗人的，这个耍流氓的。留级的，读书最后一名的，那个可以当总统。所以人不能小看自己呀、啊，每一个人都要振作。将来每一个人都有大成就，不能小视自己。我记得那个美国总统那个川普，他差不多那些都有了，刚刚我讲过了。人家就是总统哎，对不对？我不是在笑他。好，我们现在进入你问我答。新加坡莲花紫云问的，新加坡莲花紫云一心顶礼根本上师，师佛，师尊佛安，你好，弟子有以下的问题，请师尊施以解惑，非常感恩。如何供养下水道？
或下三道的众生，例如如错时的大小香、洗蔬菜、水果的水、供佛后的冷茶，供养时应该如何说？要念咒吗？这个我第一次听到供养下水道。或下三道的众生，上厕所的时候的大小香、洗蔬菜水果的水，然后供佛后的冷茶，供养时应该如何说？要念咒吗？我告诉你啊，你看这个我文集的79册，这个咒印大效应，有很多的咒语，你如果很仔细的话，你就可以念这个咒。你上厕所要念三遍的 Om Hanudoya Soha Om Hanudoya Soha， 这是上厕所。清净咒 Om 喝秋mini di soha， 气秽咒，气掉污秽的，洗青菜的时候气掉污秽的 ，om sri ibori soha， 洗手的时候的咒语 ，om zukhalaya soha。它是有咒语的，但是你如果天天念这个咒，这个另外还有一个说法，好像下水道的咒语啊，大香、小香、大香，当然呢，大香就是我们广东话的大便。尿呢？鸟，尿就是鸟，广东话吧？尿，尿，阴尿，发丝阴尿，发丝是大便。我是阴尿尿，真的是，我说广东话就是国语跟台语的中间。他是这样子讲，有这样子讲的，有观想是这样子的，好像如错，你有大香跟小香，然后观想那个地裂开，你那个上厕所的时候，那个地啊，把它裂开，那大香、小香跟你的尿。就进到地里面去，地里面有三恶道的众生，就是有这个恶鬼，有地狱，有畜生在里面，那你把自己的大香、小香跟尿供养给他们，这是，然后观想完了，你再把它地再观想合起来，是有这样子的观想，然后再念的登厕所啊，登厕所的咒语，登厕所的咒语。
还有你洗菜，洗菜的，洗水果的水，你一面洗，你可以念这个气会咒 ，Om Shri Ibori Swaha， 这就是一种这个供养，因为很多的菜是污秽的，它必须要洗，洗了才干净。我发觉这个。在我们西方，在美国这个西方，很少他们比较不懂得洗菜，他们吃那个生菜沙拉，生菜沙拉，我听说是这样子的，到底是这个叫做 people say 啊 ，people say， 啊，听说啊 ，people say， 就是说，他们采下来都没有洗。啊，随便冲一下，就做成青菜沙拉。啊，现在的青菜都是有农药的，所以美国人得 cancer 的非常多，得癌症的非常多，尤其是葡萄，尤其是葡萄，我们去参观葡萄园，那葡萄园都是撒农药的。我说不撒农药可以吗？我问他们。不撒农药，马上鸟就吃掉了，把葡萄吃掉了。你撒了农药，鸟就不会来吃。那撒了农药以后，那葡萄上面有白白的，就是农药。然后他们把葡萄采下来，然后也不可以洗，因为葡萄不能洗，才能够制成酒。所有的葡萄酒，你看所有的酒啊，你不管是那个烈酒 ，lik， 哦，或者一般的酒，一般的酒 ，wine 是一般的酒，烈酒就叫 lik， 那个全部都是葡萄做的，白酒、红酒全部都葡萄做的。宰下来以后，农药都没有洗，因为不能洗，一洗就不能做葡萄酒了。然后那个采集起来、集合起来，那不是喝这个啊 ，wine 跟 lik 都是农药啊，里面都有农药啊。还有青菜，他们也不洗，就是冲一下水，就变成。沙拉，那你就吃了，觉得很好吃。美国得那个 cancer 的人还是很多，所以大家要注意啊！我们华人大部分都有洗菜，就是这样子讲。那我们为了。免触犯佛像圣林，上厕所、沐浴、洗身、洗手，竟要学会持这种四种密咒，自然去除污秽，不会触犯的这个污秽之罪。他是这样子讲。哦，这样子回答莲花指引，但是他第二个问题。不空坚守观音及力度母都是观世音菩萨的变化身，为何此两尊顶上的本地是不空成就佛，而不是阿弥陀佛？因为有不空两个字，啊，有不空两个字，不空坚守观音，它的顶上是不空成就佛，不空成就佛，哦，那么力度母。啊，是观世音菩萨的变化身。观世音菩萨的本地 是哪里？力度母，力度母多罗菩萨，他的本地是哪里？有人知道吗？啊，没有人知道。
啊，第六母在台湾传了好多次，哎，就是在高雄啊。高雄每一次都是做力度母啊，查一查力度母的本尊，本地，力度母的本地，他们就是观世音菩萨的，也是等于是观世音菩萨了，不空间所观音就是力度母是观世音菩萨的眼泪所化出来的多罗菩萨。为何此两尊顶上的本地是不空成就佛？哦，这个力度母也是不空成就佛吗？啊，而不是阿弥陀佛呢？观世音菩萨的顶上是阿弥陀佛，啊，不空坚守观音跟力度母不一定的。但五方佛啊，五方佛它不一定的。啊，它不一定是哪一尊的本地是哪里，像莲花童子的本地就是阿弥陀佛，啊，莲花童子本身是阿弥陀佛所化出来的，因为你看看这个阿弥陀佛有很多的那个这化身童子，认真讲起来，地藏王菩萨，啊，观世音菩萨。大势至菩萨都是阿弥陀佛，本地都是阿弥陀佛，那化身菩萨都是阿弥陀佛，没有什么关系的。其实五方佛啊，这个毗卢遮那佛、阿出佛、这个阿弥陀佛、这个不空成就佛、保生佛，这五佛啊，同一根源，就是本初佛化为五佛，所以密教里面就本初佛阿达尔玛佛化成五佛，那根源是同样是阿达尔玛佛，就普贤王如来。那他化为五佛，啊，五佛再分出来，啊，其实追摄到本源，都是一样的，其实都是一样的。阿弥陀佛化出来力度母，也可以这样子讲呢，反正观世音菩萨也是阿弥陀佛化出来的嘛，那追上去还不是阿弥陀佛吗？对不对？所以不要紧了。那么不空成就佛也是一样的，其实五佛各主要分的话，阿弥陀佛代表着这个妙观察智，其中还有这个成所作智，啊，不空成就佛是成所作智嘛，另外代表如来的五智，啊，中央毗卢遮那佛又代表着五种智慧，法界体性智，啊，这个法界体性智就其中又分成四个智慧，就等于五佛都有五个智慧，各掌管五个智慧，啊，其实也都是一样的。都是一样的，只是因为要修行方便而已啊。其实根源都是可以通的，根源都可以通的。这是回答莲花指引的问题。第三，每一坛修法到了供养这个环节的时候，都会念上供根本上师及诸佛菩萨，中供金刚护法龙天空行诸天众。金刚不是佛的变化身吗？如大威德金刚、大幻化网金刚，又为何属于中共金刚护法天部的供养呢？他的问题，他说，排列的问题，这是属于排列的问题，这样比较好分呐、啊。
对不对？啊，不然你弄懂两这几会也可以呀、啊。你念讲啊，供养这个供养根本上师，供养诸佛菩萨，供养金刚护法，龙天空行诸天众，然后供养六道众生也可以呀、啊，对不对？就全部都供养了嘛。那、啊、主要把它分出来，就是说金刚护法，为什么呢？护法它排在第二位，跟所有这个我们经常讲嘛，本尊啊啊上师本尊护法就排第三位嘛，那金刚呢都是当成护法众嘛，所以就是排位置就是排名呐、啊。所以排名不分先后，经常为了名这个问题打架，你知道吗？对不对？有时候会忘了谁的名排在哪里，所以那个很多重要的场合都排名不分先后，谁到先谁排，谁先排名，不然你说我比你大，啊谁？大家都在比大小，那活菩萨怎么会比大小呢？我们只是讲佛、菩萨、啊、缘觉、声闻，把它分开来，四种等级都是四圣、啊、先供养上师，因为上师是传法的根本，先供养上师，再供养四圣，然后底下就是供养所有的护法了，哦，都可以这样子讲的。所以以后呢，你供养这个环节，你也会念，排名不分先后，啊，免得这个护法都火大了，我那么大的护法，大放法王金刚，啊，我是。阿达尔玛活是红教的最主要的护法，你给我排在哪里？啊，要跟这个慧寂金刚争，慧寂金刚讲说我是释迦牟尼佛的变化身呢，我是阿达尔玛佛嘞，我是阿达释迦牟尼佛还是我化出来的嘞？啊，大家在那边五佛五金刚在那边吵。吵得要死啊，那天都打雷了啦。啊，不要这样子分哈、哦，以后你供养的话，你省得麻烦，排名不分先后就行了。就是大家本来排名就是这样子嘛。啊，上供根本上师及诸佛菩萨。中共金刚护法龙天空行诸天众的下供六道众生就可以了，我们把它分成三层吧，这样比较那个一点，不然颠颠倒倒不好意思这样子，因为先供四圣嘛，上师跟四圣嘛，中共这个诸天嘛跟护法。下供六道众生嘛，本来就是这样子的。你害怕说弄错了，那就排名不分先后吧。小明上课睡觉，被老师发现，老师问：“你为什么在上课的时候睡觉？”小明回答：“我没有睡觉啊。”那你没有睡觉在做什么？小明回答：“我在闭目沉思。”老师问：“那你为什么只点头呢？”小明回答：“你刚刚讲的非常有道理。”老师问：“那你为什么流口水呢？”小明回答：“老师，你讲的鼎鼎有味啊。”
我叫小明回答。老师问小明，你为什么上课睡觉？小明回答，因为我下课就要玩了。这个好了，将来的事情，如今人人都在玩手机，若干年后墓碑上不用刻什么，只要有二维码就可以，来印上二维码就可以啦。你路过的时候拿出手机扫一下，一生全部在这个手机里面呢，到底爱过谁，恨过谁，还牵挂着谁，这个以后墓碑上就只有一个条码，什么都不用，因为名字也在上面，什么哪什么时候生什么时候死啊，你一生的经过都在条码里面，这个叫做扫墓。这还不是最可怕的，最可怕的是你扫完之后突然间收到一个信息，对方已同意你加入你的好友。这个你们玩手机的才知道啊，是不是没有手机实在是搞不清楚他在讲什么。这个好像以前讲过了，不过再讲也是可以的了。课堂上的漂亮的女老师很严肃地 给小朋友解释，乳这个乳，牛奶的这个奶，牛奶的奶，这个乳字有小的意思，对不对？乳本来就是有小的意思了。乳猪，你看我们乳猪吗？香港人最喜欢的啦，烤乳猪，啊，切出来一大块的乳猪，还有皮，啊，皮听说很好吃的，一大块就是乳猪。我到香港去啊，他们请客都有烤乳猪，这个我不太习惯，除吃猪皮。他们叫乳猪，烤乳猪，乳猪就是小猪的意思啦，对不对？还有乳鸽，鸽子，也就是小鸽子，乳鸽就是小鸽子。小明回答，那个老师就问了，小明，你用乳来造句。小明就造句了，我家的经济条件不太好，只能住在十几平的乳房。老师这个头都晕了，这个不行，换一个。小明又讲了，我每天上学，我家门前有一条这个小河，那么小沟啦，那都要经过我家门口，要跳过一个乳沟。老师讲不行，再换一个。小明回答，我实在想不出来了，你老师啊，你把我的乳头都想破了。好了，我们进入这个话无所话分第二十五。话无所话分，这个也就是说，我们讲常常讲度众生，对不对？
所谓度众生，就是没有度众生。这是第二十五。所谓度众生，就不是度众生。这是第二十五。这标题是化无所化分，化我们这里把它改成度，度无所度分，第二十五。这个里面的内容，佛陀问须菩提：一意因何？汝等复为如来作是念：我当度众生。须菩提，莫作是念，何以故？使无有众生如来度者。哦，哦，这个讲过了。哦，原来讲过了，但是他写错了，他用红的，我以为是要讲红的。上一次写，但是在这里。哦 ，OK。搞了半天是我错了，怪不得我觉得有点奇怪，哦，现在要讲无断无灭分第二十七，哇，这个标题啊，我告诉你，是最难讲的，这一段是所有《金刚经》里面最难讲。无断无灭分第二十七，没有断，也没有灭，没有断，也没有灭。第二十七，什么意思呢？我们看内容。须菩提，你若作是念，如来不以具足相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须菩提，莫作是念，如来不以具足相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须菩提，你若作是念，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说诸法断灭，莫作是念，何以故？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者，以法不说断灭相。这个是最难讲，这一段我认为金刚经里面最难讲。本来金刚经里面是讲空的，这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受者相，我讲了就等于月球什么都没有，就是空啊。月球有什么？什么都没有，没有分，没有数，没有善法，没有恶法，什么都没有。我们知道月球也没有人，是无我相，没有我在那里啊，无人相也没有人啊。那无众生相，根本没有人也没有众生啊。无受者相也没有谁的寿命长，谁的寿命短啊。这时间跟空间在月球上都没有意义的。时间过了多久没有意义，空间过了多久，空间多大也没有意义啊。现在我师尊在卖这个月球的土地，你们要不要买啊？要不要？要啊，要啊，很贵的，因为那根本哦，我可以割一大片给你，
来写给你，将来你可以往生以后到那里去住。啊，写给你，我还盖章，啊，师尊给你做保证，对不对？那卖钱，那卖了，我去加油。没有意义耶，钱在那里没有意义啊。你说在月球赚什么钱？赚了钱你能够花吗？不能花有什么意义啊？对不对？月球的土地也没有意义啊。现在你看，随便一块地多少，一个房子多少钱啊？一块地多少？你看月球那么大的地啊，都不用钱，没有钱，也没有钱的观念，那是断。金刚经本来是讲断的，他现在又讲无灭、无断，没有断，也没有灭，也不是完全都什么都没有。所以 这一段是最难讲的。这个佛告诉悉菩提，悉菩提，你不可以这样子想哦。如来不以具足相故，如来便不以三十二相，或者具足相三十二相，八十随行好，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你不要这样子想，啊，不要说如来因为无相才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悉菩提，你不要这样子想哦。如来不以具足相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又重新再讲一遍，不是以具足相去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悉菩提，你若作是念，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说诸法断灭。你如果已经发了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发菩提心了，说法的时候讲诸法是断灭的，是没有的。法佛法是没有的，是断的，是灭的，也不可以做这个念头。为什么呢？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者，以法不说断灭相。你既然有发菩提心，在这个法上面就不讲断跟灭的相。啊，讲完了。你们听得怎么样？爽不爽啊？爽得很。因为不知道到底讲这是公上面挖沟，释迦牟尼佛在讲什么挖沟。你不是讲空吗？不要着相吗？不能有我人，我人啊，众生受者都不可以着吗？就因为不可以着，啊，发菩提心，啊，发菩提心也不可以讲说，啊，一切都是空的，都是断的，是灭的。这一段就是这样子啊，怎么讲？请问有人会讲吗？啊，又是大师啊！好，你讲吧。谢谢，顶礼师尊，感谢师尊讲《金刚经》，能够让我们更深入的去体会佛法，去思考佛法。师尊是我们的 stimulation， 给我们刺激我们去思想。金刚经在玄奘翻译的大般若经里面600部里面，它是在第577部开始讲的，从头到尾大概50分钟念完，没有停的。之所以有分品，是因为昭明太子就是啊，为了他母亲呢，看不懂啊，所以在分的，
分了以后听说他犯了戒，这个所以就很早就往生了。那么这个不讲这个，大般若经是在讲般若智慧的。般若智慧就是说 Pranaya Pramita 是无量的，是无边的，是无始无终的，是没有开始没有结束的。断灭的话就是说，那我修到阿罗汉就好了，那我具有32相就好了。他说我告诉你，我不是因为32相才变成如来，假如是只有32相就可以成如来的话，那转轮圣王就是如来了。其实转轮圣王在华严经里面，金刚藏菩萨奉承佛陀的威力讲十地的时候说，第一地可以当阎浮提的一般的王，第二地可以当转轮圣王。转轮圣王有32相，有些有，有些没有，他也只不过当到第二地，修到第二地而已。第十地法云地的时候可以当摩西所罗天的 OK， 第九地是2000世界的这个大梵天王，第八地是1000个世界的大梵天王。所以是无边无量，你有 Pranaya Pramita， 你有般若智慧的时候，就不会在修法的过程中取断取灭，就这样就好了，这个就结束了，没有的。所以昨天告诉你说不要执着于32相才是如来，那你不要马上想说哦，那佛陀不是因为32相才变如来的，也是要有32相。因为佛陀来到阎浮提，来到娑婆世界，为了要让大家去接受他说法，他就要具备有一个很好的相。就像师尊比较我们来讲，师尊的相是最好的，那么我们才会敬重师尊。但是这不是一切，就是必要跟充分条件里面，32相是必要，充分的是什么？充分是像师尊一样会说法，无量的去做，写书，去画画，去没有休假的去修行，我们做不到的。OK， 那么这个就是无量，也就是无量力，也就是 Pranaya Pramita。那么这样讲的话，就是说，须菩提，你不要听了我这样讲以后，就执着在那里说，哎呀，32相不能变如来了，也是要有32相的。谢谢师尊，顶礼师尊，谢谢。好好。你看，都是大使一个人在讲，而你们所有的光头啊，所有的法师跟上师啊，都输给一个在家居士。所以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曾经这样子讲，不要以为你们是声闻，其实优博善优博夷当中啊，成为大菩萨的多得很，优博善优博夷成为大菩萨的多得很。所有的声闻啊，其实啊都是吃饭的，真讲实在话，真的是吃饭的，都是变成三宝和尚，吃饱睡饱完宝，三宝和尚。每次问问题都是人家在家居士起来回答，这出家了一个一个都是呆若木鸡。然后 你这个执掌佛法的，手上拥有佛法的都不会讲，呆若木鸡，反而是在家居士在说法。在家居士本来白衣上座，这个出家的下座就不对，出家的应该是上座，白衣的下座，现在颠倒，反而是优博善优博夷说法，出家的呆若木鸡听话。所以你们这个要鞭策啊，你们这些出家众，不看经典，不学好好学法，就是吃饭睡觉玩饱，吃饱
跟睡饱，这些啊，到佛祖面前呢，通通要打500大板。你看吗？我们600个出家众，以前我在台雷讲600个出家众。啊，师尊在被网络上被诽谤的时候啊，师尊讲了一句话：一定有这个出家众为我出面，跟这些那个诽谤的人互相这样子啊比来比去的，一定有人帮师尊讲话的。结果呢，这麻利之天跟我赌，连一个都没有。我不相信，我说如果有的话，就让他当上师。这个法师就让他当上师，结果连一个都没有，丢尽了所有出家人的脸。600多个出家众，连一个出来反驳的都没有，都是在家居士在反驳，在驳斥。现在也都是啊，在家居士在回答问题，出家的全部呆若木鸡。到底有没有吃饭呢？这个很惭愧的，讲实在话的。这个大师讲得很好，这个真的。每次都是大师在讲，他可见 他都有在这个研习佛法，其他的这个呆若木鸡的都是不能当三宝和尚，可能你们是这样沉默是金，你们是沉默，你们是有内在的，只是沉默是金而已，也不能这样子。像昨天讲的32相，回去的时候，这佛菩萨有指点。过去佛曾经讲过，有所谓的金轮王、银轮王、铜轮王，都是转法轮的圣王；铁轮王，转法轮的圣王。在过去世当中，都有金轮王出现的时候，掌理天下。那都是有32相的：金轮王、银轮王、铜轮王跟铁轮王，师尊当过这4王当中的一个。至于地藏王菩萨，他是转地的法轮，他也有32相。观世音菩萨、准提佛母都有32相，都有32相。这个转智慧轮的文殊师利菩萨。32相，转慈悲门的观世音菩萨，32相，他们都是转轮圣王。像那个香巴拉佛国里面的第一代总王是文殊师利菩萨，第二代总王是莲花白莲花王，是第二代总王，也都是转轮圣王。佛国净土里面呢，很多的王，都是转轮圣王，都有32相。就是昨天晚上这个佛陀跟我指示，有金轮王、银轮王、铜轮王、铁轮王，那时候出现的王，都是管掌天下，都有32相。那么这个无断无灭分第27啊，我们讲的中观就从这里出的，龙树菩萨懂得中观的道理，有是有，不是没有，像我们现在就是有，坐在这里的都是有，但是都是幻身。
幻化出来的，有就等于无。所以讲空，但是不能讲断灭。断灭的话就是完空，是吧？无断无灭分，就是说你不能讲断讲灭，因为断灭就是完空，完空就什么都不要做了，我们也不要修行。为什么呢？都是没有的嘛。断灭，既然断灭了，像我父亲以前跟我辩论，我爸爸以前我在学佛的时候，他跟我辩论，他怎么辩呢？我爸爸主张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什么灵魂我又看不到，什么天堂，什么地狱，啊，什么佛国净土，什么都没有。我爸爸是坚持这样子主张的，我是讲有，我是讲有。我那时候跟他讲有啊，有天堂，有地狱啊，有灵魂啊，我是讲有。那他跟我争，他说没有，所以什么都不要做。他在那一天呢、啊，就除夕夜，我们两个吵，啊，两个在那辩，辩到最后他火大了，桌子一拍，不吃了。啊，他到高雄去玩，他从台中啊就下高雄去玩。我爸爸，然后我去高雄找朋友，我说我也要去高雄找朋友。我高雄有我的同学啊，我也去高雄。我妈妈讲说，你们两个吵完了，两个都去高雄了，那我去哪里？那时候就是辩论。有跟空，他其实我爸爸是完空，什么都没有的，哪里有？你说有哪给我看？你说有灵魂哪给我看？我看到了才算。我爸爸就是这样子坚持的。我说，我跟他讲，跟他辩，其实我也不对，讲有也不对。因为有这个有是幻，但是我们要懂得 一句话，我们借这个幻来离开这个幻。这个冥冥之中啊，自然有物，不可以讲断，不可以讲灭，无断无灭分就是在这里。有一个佛性，在你自己，你修成了，清净了，你佛性自然显现了。那佛性本来就是你自己的，你自己度自己，也不是谁来度你，就是你自己度自己。你学了佛法以后，用这个佛法的方法，把你的佛性显现出来，清净的显现出来，这个就是成就。发菩提心，不能讲断灭相。你讲断灭相，所有人发菩提心有什么用？无众生可度啊，无我、无人、无众生、无受者，你发菩提心做什么？但是为了你的清净，你必须要发菩提心，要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你发了菩提心，你自己才能够清净自己，清净了自己，你才能够成就佛性、空性，融入，你才能够得到果位啊，你才有果位啊。不这样子做，刚刚那个大师讲的一句话啊，非常非常好的，
说法不计数，不去计，不要去计我说什么法，我度多少众生，不用去计，那是无限的。写作也不要记多少本，就是写写写写写，不管怎么样，我就是写它。画画也是一样，发菩提心也是一样，你帮助人，不做帮助想，我就是发菩提心，我就是要做，不要去想后来怎么样，不为什么而做，这《金刚经》讲的是这样子啊。所以龙树菩萨的中观就从这里出，他认为升起次第就是有，对，升起次第圆满次第就是无，有跟无要双应，这是龙树菩萨的思想，是中观。升起次第，你必须要有升起次第，才能够有圆满次第呀。你一下子讲空，讲圆满次第，那升起次第不要了吗？那我们就升起次第不要了，我们就不要了，不要活法了，不用活法，不用活法了，不用说法，不用听法，不用修法，反正是断灭的嘛。死了，一切都没有了，跟我爸爸的理论一样啊。那就是我爸爸的理论，就是断灭。所以这样子，在两者当中，也不是有，也不是空，也不是有跟空的中间，只是两者互用。像《心经》所讲的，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这已经讲得很清楚了。色就是有啊，色本来我们这个整个娑婆世界种种形象就是色嘛，它本来就是空的嘛。但是空的 也就是色啊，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啊。你必须要有发菩提心，然后清净一切，你才能够进入空性，得到果位，就是这样子。也不是得到什么果位了，反正你显发你自己的佛性。对，释迦牟尼佛是这样子讲的，所以无断无灭分，不可以有这样子的想，因为有断有灭就是完空。所以我们今天呢，做任何事情，你亲近自己最重要，你把自己亲近了，非常好。像那个转轮圣王诸天都是还在的，像那个大师所讲的大梵天王就是转轮圣王，他自在天天王，欲界天的天王啊，大自在天也是转轮圣王，他都有三十二相。色界天的天王三十二相，欲界天的天王三十二相，很多活菩萨在转法轮的都是三十二相。这是根据昨天所讲的，跟今天所讲配合起来，你去做了转法轮，然后呢，你自然清净了自己以后，你自然成就。无生之因，无死之因，指不生不死，你就涅槃成就。
必须要扫除自己的不清净的，把它变成清净以后，佛性显现，就是这样子。这是佛法的要义，这一段的要义，也就是中观。色空双印，有跟空是双印，龙树菩萨的观念，中观。升起次第跟圆满次第双印，啊，这个还是有价值的。好，Om Mani Padme Hum。